我在妹妹的书包里发现了一个好玩的，这就是传说中用水就可以泡大的衣服。先把它拆出来看看，不是吧？原来这个花色只是个包装纸，大无语。算了，我只在乎它泡出来是什么样的。准备一个大盆，给它放进去，再来调2杯你们喜欢的颜色，直接倒进去。这又是什么神仙配色呀 ？OK， 先来等它静置120秒，再给盖起来，让它泡燃2个小时。Later， 漫长的2个小时已经过去了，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。现在我们就打开来看看，这玩意泡成什么样了。哦吼，居然真的泡大了一点，用小手一抓就是一件衣服了。这颜色还不错呢，洗干净之后就是这样的啦。这可是一件独一无二的衣服呀。